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师庄佳颖。我以前很胖哦，我以前很胖的时候啊，3餐吃生菜沙拉，哇，下课我还去跑5000公尺的操场，还跑3圈呢，跑到我的脚都软了。可是呢，就是瘦不下来，还是这样子肥肥胖胖的。那我就觉得说，我好无辜哦，我这么努力，为什么瘦不下来？但是呢，我自己现在当中医师了，我现在又要上节目啊，又要看诊啊，又要做研究啊，生活真的忙到不行。但是如果我发现我自己胖了，或是太瘦了，瘦到真的不好看的话，我真的就是利用中医的方法，帮自己的体重稳定下来。那现在其实体重也是维持得蛮稳定的哦。那我是怎么样做到的呢？让我们来看这一集。《黄帝内经》里面就有说到，肥胖这件事情是怎么来的呢？引入于胃，由益精气呢，水经四部，5经并行。那水经四部就是说，你的这些营养啊、水谷精微啊，是输送到全身的。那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你吃进去的东西会被全身的代谢系统所利用，那你当然就不会囤积这些多余的脂肪嘛。那我们全身代谢循环的状况呢，它里面就有说到重点啊。那水谷入胃，就是说我们脾胃系统、整个消化系统如果很健全的话，那你呢营养代谢系统就会比较容易健全。那这种呢就是淋巴循环。那所以说我们的整个减重的理论里面呢，还必须要牵涉到我们的水液代谢系统。那这个呢也是跟我们脾胃有关，因为我们说脾主运化水湿嘛。那很多想要减重的人啊，他其实都有这样困扰，你觉得我已经吃很少了，就是还是很胖。这原因就是因为身体调控能量代谢的系统出现异常啊，那就跟我们内经说的这个能量代谢循环的系统有关系哦。那我就会跟病人说，反正啊，你把自己的肠胃调好，能量代谢系统也调好，这个路径对了，那你不管要瘦要胖，身体都会帮你。那以我为例呢，我自己当中医师之后呢，我帮自己开了健脾补肾的药物啊。那我有段时间就常常在吃4君子汤啊、8几天啊、营养护啊、肉苁蓉啊，那促进自己的水分代谢，不要让自己肿肿的，然后加强身体的代谢能力。那吃了一点多余的脂肪，我多动，它就代谢回来了。然后呢，不要吃甜食，多运动，那宵夜不要吃，自然就会瘦下来，而且也不会复胖。那把自己的肠胃调整好，把自己的代谢系统调整好。如果现在想要胖呢，我就饭多吃一点，然后呢油呢多吃一点，那脸呢就又胖起来了。那想要瘦的话呢，我们食量就减半，然后呢，下班呢多去踩点飞轮，那这样子就好了，而且不会累，那照样呢一样很大的工作量也维持，也不是说减肥减到自己累得要死，也不会。那就是一个身体正常的能量代谢系统有的好处。要胖就胖，要瘦就瘦。那我们体重调控呢，除了脾胃系统之外，代谢系统要能够支持你啊，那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的肺脾肾，也就是我们的三焦。这是管什么的呢？管我们能量代谢还有水分代谢的系统。那人很累的时候是没办法瘦的，就像很多中老年人啊，以前怎么吃都吃不胖哦，就年纪越来越大，40几岁之后，肚子越来越大了，啤酒肚很大，不管男生女生，这个肚子就变得越来越大，觉得说奇怪，我食量也没有增加，我只是越来越老而已，但是我就变得越来越胖。其实跟肾气有关系，肾气让我们全身的能量可以充足，那包含我们的代谢系统啊。当你这个代谢系统是正常的，你气化是正常的。那气化是什么？气化就是把我们身体有形的物质转换成无形的能量，那这就是代谢系统嘛。那你肾气不足，也就是说，随着年纪越来越大，肾气亏虚之后，你代谢系统下降了，你就容易胖，而且也容易累。那这其实就是气化能力。那我们气呢，又分成上焦的中气、中焦的中气跟下焦的元气。其实就是我刚刚说的肺脾肾。那如果气化顺利的话，我们有形的物质吃下去，它就会变成无形的能量，让我们一天可以用。所以你虽然瘦，但是你体力很好。所以不管是减肥还是增重，我都会让身体代谢系统变成是正常的。那也就是调肺脾肾。那我有一个例子啊，就是我有个患者，他是来找我看胃溃疡的哦。
那他平常啊，就是常常就是解便的时候，就常常解血便，那他胃都很痛，就是很不舒服，而且他啤酒肚都大大的哦。我就一直帮他调理脾胃而已啊。结果呢，他在我这整间治疗这2年期间呢，他胃溃疡没有再发生过。然后呢，开始享受他的美食，把他以前不能吃了会胃痛的东西全部都吃回来。而且这2年期间，他瘦了10公斤。那以前很久不见老朋友看到他说：“哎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吃这么多？”然后反而身材变得更结实，然后变得更年轻、更好看。我常常跟这些要减重的患者说：“我跟你呢，我们是一人努力一半。我认真开对的药，但是你如果饮食跟你的作息、运动习惯没有建立起来，那其实呢，效果也不会到很好。那这些真的很胖的人呢，我会帮他健脾、调肠胃。可是那一种继续型的人，就是胖在下半身，小腹很凸，然后下半身越来越肿、越来越圆。那像这种补肾的药，像是什么巴几天啊、熟地啊、肉苁蓉，我大部分都会用比较大剂量一点，或是我会请他呢，平常用暖暖包来敷在关元穴的地方。一段时间体力比较好的话，就去运动，那这样慢慢就会瘦下来了。那台湾人啊，其实我们在观察比较多的人的肥胖啊，大部分都是有痰湿的成分在里面哦。因为台湾的天气啊，就是海岛型气候，本来就容易累积痰湿。那台湾人呢，很喜欢吃甜的东西啊，淀粉类很喜欢吃啊，所以脾胃系统的运作都会失常。脾呢没有办法运化水谷，没有办法把这些水谷变成水谷精微，那就会变什么痰湿啊。所以很多人很胖，然后去验血，哇，他的三酸甘油酯都很高。那这种患者呢，我会先跟他说，先戒掉这些甜的东西，水果、甜食这些高淀粉类的东西先戒掉。这样呢，你血脂会正常，然后你真的会瘦下来哦。像有个师姐啊，她过来看诊，然后她拿了她健康检查报告，哇，三酸甘油酯500-600耶。我就跟她说，你平常都在吃什么？她说我平常没有吃什么东西耶，只吃水果而已。我说哦，水果很甜呢，那你试试看，你1个月不要吃水果，然后你1个月后呢，我帮你抽血看看。结果真的很夸张哎，她本来从三酸甘油酯500多，1个月真的不吃水果，1个月后抽血，三酸甘油酯整个降到正常值。光是她戒除水果，就产生这么大的变化。所以说饮食调整真的很重要啊，我才会跟病人说，我一半你一半，我这么努力你不努力，那我们效果当然不好啊。那有些人啊，他的胖其实不是真的胖，是肿。尤其很多女生啊，在经前都会来看自己变胖了，就说我下半身怎么肿一圈，就好像象腿一样。那其实这是黄体素分泌比较多，那身体的比较容易囤积比较多的水分，尤其是在下半身，这种就是补肾利水就好了。那我通常都会开一些菟丝子啊、阴阳货啊，然后针对淋巴循环利水的药物，像什么连翘啊、栀子啊、方济黄芪汤，其实吃完之后呢，下半身的水肿就会比较容易消。而且会注意提醒这些女生啊，平常少吃点甜食，不要累积痰湿体质，让淋巴循环的代谢比较好一点，水肿就会比较容易消了。那有些人说，去吃减肥药就好啦，我就不用运动啊，也不用配合饮食啊，也不用这样子长期调体质啦，我就吃点中药，像什么神奇汤啊、减重汤啊，那吃了之后食欲就降低啊，而且就会变瘦了。那其实很多里面就放了促进交感神经兴奋的，像有麻黄这样的东西。你短时间之内呢，好像你交感神经亢奋，你真的消耗能量比较多，会瘦。可是长期吃下来呢，甲状腺亢进，或者是有些人有严重的心悸啊，睡不着，而且再吃就没有效了，甚至一段时间吃有效，没有吃呢，复胖，胖的比之前更胖，因为代谢系统整个乱掉了。我会帮他开补气的药，然后把他气血调顺。我还是会帮他开利水消脂的药，但是我们不会开这些麻黄素这些东西，开一点山楂啊、决明子啊，然后帮助他消水肿啊。那慢慢的再配合作息、配合饮食、配合运动，他还是会瘦下来。只是你如果要追求这种短时间的速效，那当然是付出身体的健康做代价。接下来我们要回答观众的问题。水肿是因为喝水太多吗？那现在大家都是说要多喝水嘛，对不对？多喝水会瘦。
可是有些人他真的是痰湿体质，他就喝点水啊，或是前天晚上吃点泡面啊，那个脸都肿得跟猪头一样。那这种人呢，就不太适合多喝水，一定要把体质调整过来，水分代谢正常了，那你这时候再多喝水，才会把身体多余的这些废物代谢出去，这样才会有效哦，而不是说什么体质都一直盲目的多喝水。喝减肥茶可以减重消脂嘛？那减肥茶里面就是一些消脂的成分嘛，然后帮助你把脂肪代谢好。可是你如果本来的代谢系统就是差的，那你要怎么样去代谢？所以我们还是最重点，把自己的体质调整过来，那你再喝这些茶饮才会真的有效啊。橘皮涂抹坊间的瘦身霜真的会有效吗？其实可能会稍微平整一点啊，纹路比较没有那么明显，可是纹路不会消失，也不会明显的变瘦。你真的要变瘦，就是要让你自己的肌肉做紧实，还是要做运动啊。这一集讲到是肥胖，但是其实不管是体重过重或是体重过轻，都跟我们内在的循环、跟我们三焦、肺脾肾系统都有关系。那借由我们中医师帮你诊断、调整体质，不要乱吃减肥药，这样子呢，你的体重增加或是减少的这个过程当中呢，才会比较安全，而且真的确实比较不会复胖。感谢你的收看，大家学汉医，我们下次再见。